闭上双眼，徘徊梦和真实之间，往事一幕幕一幕幕像潮水般涌现。有些人，有些事，有些恩，有些缘，东流河水不回，怅然在午夜里梦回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奋斗蓉姐，断更了有两个月了，好多朋友私信里问蓉姐啊，谢谢大家的关心。最近生活啊做了个调整，有一些忙碌，然后早晨晚上呢一天天在外头摆摊，就没有时间更新视频了。生活还是老样子，朝起暮归的，早晨早早的就出去了，晚上八点多钟七点多钟就回家了。吹吧吹吧，让风吹吧路。这个锅我都吃好几瓶了，挺好吃的，有麻辣味的，还有那个不是麻辣的。走吧走吧，千山万水路，还愿山依旧，水长流，是否你还在等我？大肉包，啊，这腐乳可下饭了，不咸。当我背起行囊，走在家和异乡之间，你的一字字一句句还飘荡在耳边。那些苦，那些痛，那些伤，那些悲，只剩无限思念。冷冷的北风在吹，吹吧吹吧，让风吹吧路太远，迎着风，迎着漫长的归途往前走。走吧走吧，千山万水路还远，山依旧，水长流，是否你还在等候？走吧走吧，千山万水路还远，山依旧，水长流，是否你还在等候？